第一个问题，2020年发布的旗舰机之中，你最喜欢的是哪一部呢？在上期的节目之中呢，我们已经给大家带来了6大旗舰的 ID 设计、系统以及主观的感受体验视频啊，这个是我们年终大横评的上一期啊。这一期呢极客向的，我们将视角呢转向手机的内部啊，来看一下这6部手机的性能、续航以及相机的表现。同样还是那句话，理性分析呢，我们欢迎大家弹幕讨论，激烈杠精，请记住，一定是你对。Hello， 大家好，我是王炯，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记得3类本视频点赞、收藏、投硬币。第一大环节，性能。这6部手机作为各家的旗舰作品，性能都是个顶个的强啊。其中的5台骁龙阵营的手机硬件规格几乎完全一致 ，OPPO、小米、vivo、一加以及三星都是865加上 LPDDR5 加上 UFS 3.0，X50 Pro Plus 呢是 UFS 3.1。华为由于麒麟芯片的限制，所以只能使用 LPDDR4X， 导致华为的纸面参数不如其他手机。性能环节谁最强呢？小伙伴们可以先在弹幕中预测一波。在测试之前呢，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这6部手机呢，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测试时的最新稳定版系统。跑分环节啊，跑分高它不一定是高性能手机，但是跑分低它肯定好不了啊。Geekbench 5 Antutu Benchmark 来测试他们的 CPU 和 GPU 性能，在 Geekbench 5中 X50 Pro Plus 一骑绝尘，单核919分，多核3337分，为我的跑分调教还是非常激进的。Geekbench 5中主要测试的是芯片的 CPU 部分，麒麟990在多核的部分还可以和865打个来回，但是不管怎么说呀，都有半年的代差，在单核部分呢就要被完全碾压了。安兔综合跑分中，小米10 Pro 肯定领跑榜单，日常分数达到了60万。第2名则是 X50 Pro Plus， 也是近60。3D Mark 之中呢，几台骁龙系的手机差距都不是很大啊，都一样的嘛，都在7000分左右。P40 Pro Plus 只有6067分，确实在 GPU 这一方面呢，一直是麒麟芯片的小短板，这主要是因为马力的 GPU 原因啊。Adreno GPU 确实更强一些，马力 GPU 相对更难依靠后期的调教去优化啊。接下来是读写速度测试啊，这关乎着你日常打开应用的速度和传输文件的速度。持续读写这一单项测试中 ，P40 Pro Plus 的麒麟990 5G 持续读取速度达到了1851兆每秒，持续写入速度到了1101兆每秒。之后依次是骁龙系的手机，由于配置都一样啊，它们的差距非常小。在随机写入速度中呢 ，P40 Pro Plus 同样是一骑绝尘，随机读取速度为317兆每秒，而骁龙系的其他手机紧随其后，依然差距非常小。以上的这些数据你可能不太好理解啊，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压力测试给大家看一下，6台手机在同样的环境下分别压制一个1G 大小的 4K 视频素材到 1080p， 看一下它们的耗时情况。测试的结果如图 ，X50 Pro Plus 压制输出速度最快，41秒就完成了。其余的手机呢差距都不大，都在1分钟左右。华为这边稍慢一些，1分11秒。小米10 Pro 可能是MIUI 12 bug 的原因哈，第一次接近8分钟啊，测试了几次呢，都是7到8分钟。前面咱们已经说了，由于芯片的代差限制呢，990最高只能支持到 LPDDR4X， 而华为之所以在这2项中能实现逆风翻盘，这就要得益于华为自研的 eForce 文件系统。虽然这个系统是只读的，但依然可以有效的直接提升手机的流畅度和读写速度。华为对于底层文件系统的研究还是非常成功的。实际体验，新小白测评20款应用2轮打开时间，1加8 Pro 102秒独占鳌头，不过它还不是总榜中的第1名。而这几部手机硬件几乎完全相同的情况下，凭借精简4原生的系统拔得头筹。其次是三星 S20 Ultra， 这个结果让我们十分意外，因为在前面它一直垫底儿。之前三星系统的本土应用优化确实没有国产的强，但是现在看来One UI 2.0 打了一个漂亮的翻身仗。最后1名则是让我们有些意外的小米10 Pro 用时172秒，这和之前给我们的认知完全不同啊。同时在小白测评数据库总榜之中呢，小米10 Pro 在所有手机中呢排名也倒数第3，有几台骁龙765G 的手机都比它要快一些。米10 Pro 也是唯一一个在这次测试中频繁杀后台的手机，不过这次也算是情有可原啊，因为MIUI 12稳定版大面积推送呢还不是很久，这个新系统肯定要精细适配，还需要1到2个月的时间来进行细节优化。不过这个成绩照前面的优化空间还是不小的啊。很多小伙伴说，小白你们的数据库是经常变的，前面的视频后边的视频经常会不一样，这个是肯定的啊，因为我们的数据库会随着系统的大更新呢进行更新测试，所以说数据库呢本身就是一个不断变化的，你参考的话以我们最新版的为准。不知道当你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小米10 Pro 的MIUI 12还是否严重杀后台？
就这期视频呢，我们顺便也再说一下这个测评的数据啊，这看着只是一个个简单的数字，但它要花费的时间和精力是体验类视频的好几倍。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随时随地的免费查看这些数据。但是如果您在各个平台看到有人盗用小白测评数据的时候，请麻烦各位点一下举报，支持一下原创者，感谢感谢。游戏性能方面，经过我们的实际测试，由于都是旗舰机，和平精英平均阵列几乎差距都非常小啊，都能开启90帧高刷吃鸡，基本感受不出来什么差别。但是当我们测试大型游戏光明山脉的时候，几部手机的差距马上就出来了。其中1+8凭借着平均52帧直接夺冠，同时也是小白测评数据库总榜之中的冠军。而其他的几部手机游戏帧率差别就比较大了。帧率头很明显，三星和华为的优化是最差的。华为差可以理解啊，毕竟麒麟 GPU 在运行这种大作的时候确实有一些吃力，但是三星就纯粹是因为自身的调教原因了。总体来看，如果你想玩大作的话，我们建议小米、一加或者 vivo。OK， 性能方面呢，我们总结一下，1+8 Pro 是这6部手机中调教最为激进的。小白测评的8个单项测试之中，它拿到了3个第一。而小米10 Pro 呢，由于MIUI 12刚刚更新，系统适配的问题导致杀后台比较严重。而华为则是因为 GPU 拉了后腿啊，这个在游戏方面呢确实表现不佳。具体怎么选择，还是要看你的需求。屏幕方面，上一期我们已经跟大家聊过外观了，这一次来聊聊内在。素质方面呢，无疑就是 OPPO、一加和三星最顶了啊！凭借 2K 加上120赫兹的超高配置，在机圈没有敌手。同频亮度差上，大家也都基本一样，没拉开什么差距。OPPO、一加还可以同时开启 2K 加上120赫兹。最保守的是小米和华为了啊，都是 1080P 加上90赫兹。放在今年的顶级旗舰来说呢，只能说刚刚好。而在屏幕手动最高亮度方面，1+8 Pro 做得最好，三星 S20U 有点意外啊，是最差的一个。在峰值亮度上，1+8 Pro 同样优秀，最后一名则变成了 P40 Pro Plus， 在室外强光的时候看不见的概率要更大一些。总结一下，屏幕上啊，华为基本垫底啊，小米刚刚好，其他几台手机呢是直接给你干到顶了。第二大环节，续航发热。性能固然重要啊，但是还有一个比性能更为重要的就是发热。你的性能再强，发热也会降频，你的续航也会变差，也会超级耗电。只有了良好的散热系统，才能够发挥一台旗舰机最大的续航和性能价值。小白测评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三星的续航是最差的，剩余电量呢只有 71%， 折算电池容量后呢，消耗了1450毫安时的电池。但其实它的硬件规格是最高的。不过纵然你拥有5000毫安时的电池啊，一配上 6.9 寸的120赫兹超大屏，依然电量吃紧。而剩余电量最多的是 X50 Pro Plus 79%， 折算电池损耗呢只有914毫安时。蓝厂的电池优化策略是这几部手机中最强的。在5小时重度续航测试中， X50 Pro Plus 同样登顶，这个剩余电量 43%， 折算电池损耗2679毫安时。而三星依然是最差的那个，剩余电量 32%， 折算电池损耗3400毫安时，差了近800啊。虽然剩余电量不是最少的，但是损耗是最高的。看到这里啊，相信你也明白了三星为什么没有开放 2K 加上120赫兹，这要是开启了，那得7-8000毫安时的电池才能顶得住。在这顺便也问一下小伙伴们，愿意接受高性能耗点电的请扣1，低点性能更省一些电的请扣2。弹幕走一波。之后是发热，现在夏天到了，手机一旦发热，体验将会大打折扣。环境25摄氏度的室内 HDR 高清加极限，连续不间断1个小时的和平精英。温度最好的是小米10 Pro 43.4摄氏度，最差的是三星 S20 Ultra 47.3摄氏度。但是大家都是旗舰机，总体差距都不是太大，基本保持了旗舰机的正常水平。和续航能够相提并论的就是充电，这个是一个感知非常强的存在。电池和充电功率先给大家打出来，在我们的实际测试之中，前台0到100%，Find X2 Pro 以33分钟充满4260毫安时的电池，65瓦双电芯，也是目前量产最高的了。而最后一名则是1+8和 P40 Pro Plus， 由于采用了30瓦和40瓦的充电器，所以充满都是70分钟。你看30和40还是有差别的啊。前台电量充至100%后，完全充满时长的测试中，也就是 UI 充电， Find X2 Pro 则是以38分钟时间完成，仅仅比之前多了5分钟。最慢的就是98分钟的 P40 Pro Plus 和89分钟的 S20 Ultra 了。前台显示充满和完全充满相差了27分钟和32分钟。华为和三星的用户在日常充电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下啊。手机虽然显示充满了，但实际情况并不是这样。想要知道你的手机 UI 充电有多久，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查看一下数据库。在充电方面，国产确实已经领先很多了，尤其是绿厂这边啊，今年好几家100瓦的超高速快充呢也会和大家见面，你觉得谁会首发呢？第三大环节，拍照。
啊，这环节我个人的动力并不是特别强，因为真的是神仙打架。提前说明，大家平时用这些机器啊都是非常顶的水平，视频里面呢是即刻对比。参数我们已经说过很多次了，直接给大家附上一张表格，你可以暂停查看啊，什么100瓦变焦啦、10倍光学啦、什么1亿像素啦、超大底啦，能上的都给你上了。首先，白天的样当中，各家都是顶级旗舰了，基本一致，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不过，华为的整体曝光偏低一些啊，并不讨喜。在解析力方面呢，这一组样张中，小米表现最佳，反倒是最后发布的 vivo 最差啊，画面的细节丢失严重。而一亿直出下呢，小米并没有明显的改变，而三星这边呢，则是差距明显啊，甚至在栏杆处要明显好于小米啊。这个1亿像素确实比小米那个要更先进一点。在光线复杂的室内场景下 ，vivo稍高的曝光就很讨喜，这个整体的观感最佳。不过小米在一些场景下呢出现了偏冷的问题，白平衡表现稍差。华为在这个场景下则是曝光过度，下方甚至出现了过曝的问题，让我们有些意外啊。不过在室内较暗的场景下 ，vivo 一反常态的出现了曝光不足，虽然后面的高光压住了，却总体曝光稍差一些，被华为抢下第一。在室外较暗的场景下，这组样张中华为出现了白平衡不准的问题，而一加出现了轻微的偏冷问题。不过在大光比的环境下，华为的宽容度表现最佳，灯泡和远处的建筑细节保留出色。三星的宽容度表现同样不错，但是细节保留不佳。变焦环节 ，OPPO、三星非常暗，像是傍晚拍的，而一加则是非常亮，像是上午拍的。看完这组样张，有一种时空错乱的感觉。变焦能力上于三星和华为支持100倍的变焦，所以它们能够拍到的更远。三星拍摄的物体呢明显发虚，而塔雕的支架呢已经完全看不出细节了，而华为则是表现良好，在这几部手机中唯一一个能知道塔雕后面有字的机器。一加小米画面太远了 ，OPPO 画面太暗 ，vivo 这边足够锐利，它是几部手机中除了华为唯一能够看到塔雕纹路的手机。100倍变焦肯定是秀肌肉，实用性并不高。日常使用中呢，我好像连30倍都极少打开啊。不过这也体现了厂商的硬实力。三星和华为在高倍数变焦的防抖性能上都有预览小窗，三星这边100倍变焦下是最稳的，有点稳过头了，有的时候非常不好移动，给我一种肉肉的感觉。而华为这边则是非常容易飘，在拍摄的时候很难将主体放到画面的中心。这俩一个是太稳导致移动困难，一个是太标不容易找到重心点。超广角方面，三星最广，但是高光没有压制住，天空已经出现了大面积的过曝情况。华为的画面视野最小，导致纵深感不如其他手机。而从主摄切换为超广角的过程之中，只有三星达到了顺滑的感觉，而其他几部手机只有切换的结果，没有切换的过程。夜景有我比较期待的华为索尼 MX700对决 vivo 的三星 GN1。在夜景当中，普通模式下各家差距都不大，打开夜景模式之后呢，差距和刚才也都差不多。在细节表现上呢，小米的画面纯净度非常高 ，OPPO、vivo 一加表现不佳，画面纯净度和暗部细节都不行啊。一加同时也出现了白平衡不准的情况，欠缺调教。而在解析力上，这组大厦的样张中，没有锐化的小米反倒表现最佳。一加还不错，但是由于锐化噪点严重，三星这边锐化过头，不仅细节丢失，噪点也更加严重，而其他几款手机表现更差。而这组大光比的夜景场景下，华为的暗处最亮，暗处的噪点也比较严重啊，甚至出现了尾色，让我们有些出乎意料。而在细节表现上，华为不如三星和小米。大家可以试一试有哪些二维码可以给扫出来啊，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试一下，好吧？其实没有，我们已经帮大家试过了，都可以扫出来。相机总结，这一次真的就是神仙打架，大家都非常强，没有特别明显的差距，而且几乎每次我们的样张环节呢，都因为每个人的喜好风格不同啊，会引起一些争议，所以这期我们聊的相对较少。大家如果对相机比较重视，欢迎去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5000元横屏下载原图进行对比。夜间呢还是有点小意外啊，或者说大家进步都非常大啊。华为这一次呢并没有拿下绝对的冠军 ，vivo 的 GN1 调教还是有点小问题，但是总体算是表现不俗了，与 MX700 互有胜负。软件上，华为在夜景暗光默认直出中依然保有优势。内部评选中呢，这次我们综合录像和拍照，三星给出了表现最佳啊，这是我们的内部评选啊。最后是视频录制环节，视频格式为1080p 60帧。之前我们已经对比过很多次了啊，日常生活中的精彩转瞬即逝啊。这次我们采用一个全默认模式，不改动任何设置，直接打开录像直接录。华为开启录像之后呢，会自动选择广角模式进行拍摄，其余手机呢均是主摄录制。其中一加最先出了问题，还没有进入主拍摄场景时，一个崴脚就让一加失了焦，在这方面还是有些小 bug 啊。而进入拍摄场地之后，一加和 OPPO 再次出现失焦，日常平稳拍摄中的几部手机肯定都没有问题。
问题完美完成，但是一旦跑起来，可以看出三星的默认防抖是做的最好的。不过三星画面明显有些偏红，白平衡发生了一些漂移，而一加8 Pro 的果冻效果非常明显啊，大家看视频还是非常直观的。顶级的硬件达标只是一部旗舰的入门，想要赢得市场，你就必须在都入门的情况下，还能做出和别人不一样的东西。华为将手机的文件系统替换成自研的一加经典的系统加激进的性能调教，让它在8个单项中夺得了3个第一。三星的镜头切换流畅， MIUI 12动画优美，这些都是软件算法上的，硬件上的另辟蹊径也有啊。vivo 的微云台 ，OPPO 的皮革材质也都算。上半年的旗舰大战上下两期1万多字已经全部结束了啊。我们在微博和 B 站做了一次大型调研，一共有近5万人参与，还是很有代表性的。其中得票最多的是小米10 Pro， 综合一下性价比，小米确实很强。X50 Pro Plus 由于刚刚发布，所以说这次投票确实比较吃亏啊。总结，今年开始，更多用户呢开始抠参数、抠细节，相信大家都已经发现了，因为这是一个顶级硬件几乎都相同的时代。除了扬声器、马达，大家比拼的更多的就是各家的优化算法，而这也是见真章的地方。谁能把相同硬件的友商给 PK 掉，就能把对方的用户给抢过来，尤其是在这个存量市场中显得尤为重要。OK， 回到我们上期最初的这个问题，在你心中哪部手机能称之为2020上半年的机皇呢？大家可以做一波弹幕或者评论。本来我们最后是要给出一个主观结果的，但是这次呢，我们内部自己的争议都非常大啊，没办法，最后进行了一次内部单机投票，华为 PPP 胜出。我可以告诉大家，我投的其实是三星 S20 Ultra。如果你上半年没有买机，别着急，下半年更加异彩纷呈啊！会不会有超高刷新率的 iPhone 问世？这个 Mix 4到底憋了什么大招？屏下镜头有没有量产？折叠屏手机究竟还能玩出什么新花样？这都是我们最期待的。OK， 如果你觉得这上下2期视频都还不错啊，记得给我们3连1发，特别感谢啊！我要的不多，有2万点赞就可以了。更多内容和精彩，大家记得关注我们的 B 站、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都搜索小白测评就可以了。视频中这6大旗舰的所有详细数据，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的数据库之中，你随时随地可以免费查看。不客观真帖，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